这是陈奕迅拍的最后一部鬼片。据说当年在拍摄时，每到特殊戏份，片场都会传来瘆人的戏曲声。这种无法解释的灵异现象，导致他再也不敢涉及这个领域。友情提示：电影全程高能，赶紧艾特你的大冤种朋友一起观看。传言戏曲一旦开唱就不能终止，哪怕台下无人也要坚持唱完，因为观众不单有人，还有看不见的鬼。初八是戏班里的龙套，顶梁柱老黄害怕他抢了自己风头，有事没事就找他麻烦。这天初八实在气不过，偷偷把老黄的霸王枪藏了起来。可他刚把枪藏好，箱子里就传来了声响，紧接着枪就自己爬上了楼。初八以为是师兄弟在戏弄他，于是上去看看到底是谁在作怪。可上了楼，却发现这里空空如也，头顶的绿光更是让走廊无比瘆人。他走进隔间，想让师兄弟出来，结果却听到了诡异的戏曲声。这时一盏灯笼出现在身后，猛地回头，却看到了一个红衣女人。初八吓得转身就跑，可灯笼却似乎不肯放过他，迎面撞了上来。为了活命，他连忙躲进装有戏服的箱子，在钻进去的刹那，箱子开始剧烈抖动。不知过了多久，当他鼓起勇气站起来时，却发现自己已经到了郊外，并且身上还多了一块玉佩。望着身旁的霸王枪，初八来不及细想，连忙打车回到了戏班，赶在最后一刻将枪递了上去。拿来，枪来，拿来，枪来，溜来呀溜！枪虽然已经送到，但没多久却发生了怪事。只见戏台上的老黄唱着唱着，声音竟然变成了一个女人。纵使英台长断，相思空盼望。随后舞台上的其他人也唱了起来，显然是遇到了脏东西。台下的观众瞬间一哄而散，老板娘也急忙叫停，吓得开始求神拜佛。然而她的女儿却丝毫不怕，还拍起了照片。你影乜鬼啫？就係想睇下影邊嗰啲鬼啊嘛！女孩问几人被附身的感受，初八听后表示自己最近总梦到一个女鬼，不知道跟这有没有关系。老黄本来就看他不爽，听到这话更是气不打一处来，直骂他晦气，还要求班主将他赶走。一边是顶梁柱，一边是新来的龙套，结果显而易见，初八就这样成了无业游民。然而女鬼似乎并不想放过他。这晚他刚准备回家吃饭，就听见了熟悉的戏曲声，扭头望去，那个红色女鬼竟跟了上来。为了搞清楚这是怎么回事，朋友们一起商议，最后得出结论，女鬼可能是以前在戏场里的冤魂。为了让初八摆脱梦魇，他们决定带着童子尿一探究竟。可几人刚推开大门，一个女鬼就映入眼帘，同伴们吓得转头就跑，还把初八锁在了里面。当他再次扭头时，戏院里已经空空如也。突然他听到一个声音：你係唔係揾我？定睛一看，这鬼竟是老黄和老板娘。由于抓到了把柄，初八也因此重回戏班。但老黄心胸狭隘，他借着彩排的机会，对着初八就是一脚。画面一转，初八竟然来到了一个陌生的环境。一番观察后，他发现这里虽然也是戏班，却并不是刚才所在的位置。更奇怪的是，所有人似乎都看不见他。我而家攞邊嚟啊？交你啊！突然，他看到一位正在化妝的花旦，他小心翼翼地上前打招呼，不曾想。初八猛地惊醒，还好只是一场梦。可当他来到化妆台前准备表演时，才发现对面竟是个无头女鬼。他吓得落荒而逃，还不小心撞到了个女人。女人正被一群西装男围堵。初八本不想多管闲事，刚准备离开，却被红灯笼拦住了去路。下一秒，初八就跟变了个人似的，来了段英雄救美。显然他是被阿飘附身了。可随着附身解除，他再次被人打晕过去。在此期间，初八又见到了那个戏鬼。只见他妖娆地唱着歌，一板一眼，认认真真。突然上方牌匾被风吹落，戏子当场断头。这一幕把初八吓得不轻。可女鬼却丝毫没有在意，慢悠悠把脑袋捡起装了回去，看着他朝自己逼近。初八两眼一闭，准备摆烂听天由命。当他在睁眼时，竟然已经躺在了医院。初八本想放假休息一段时间，可朋友却说他走了大运，有人选了神功戏，并点名道姓让他唱楼台会。神功戏是唱给鬼神听的。初八现在被鬼折磨得身心俱疲，哪有精神唱？为了拒绝这个要求，他决定连夜逃离戏班。可他刚收拾好东西离开，就遇到一个女鬼。慌乱间，他脱下内裤辟邪，结果意外发现女鬼竟是昨晚救下的女孩小维。原来他是为了报答救命之恩，这才来的医院。结果第二天，初八跟着小维去老奶奶家帮忙，朋友突然打来电话，说找到了他梦中的戏班子，并且梦到的都是真的。为了不让戏鬼再纠缠自己，初八咬咬牙，让朋友打晕自己。当他睁眼時，果然又見到了戲鬼。係你揾我嘅，你使乜咁驚青啫？哇！你咁嘅樣唔驚就假啦，你可唔可以換個正常啲嘅樣啊？
听他这么说，戏鬼摇身一变，幻化成了一个英俊小生。原来他是60年前的台柱紫云飞，本来事业顺遂，步步高升，结果遇到了二少爷，他一见钟情，陷入爱河。然而二少爷是个烂赌鬼，不但家产被输个精光，自己还被人扣了下来。得知此事的紫云飞果断出手，所有人都没想到，他不仅唱功了得，赌技更是有一手。在一番运作下，很快就扭亏为盈，将二少爷赎了出来。本以为从这以后两人就能双宿双飞，结果算命先生却说：“如果你問姻緣呢，就要第世先就得啦。”紫云飞不信命，说什么都要试试。于是他换上女装，邀請二少爷来听戏。男人一听没有拒绝，当场应了下来。可就在开戏的当天，台下的座位却空空如也，他被放鸽子了。女人正在台上唱戏，不料门匾突然掉落。由于被男人放了鸽子，导致他阴魂不散，这才化身鬼魂留恋人间。如今过了不知多少轮回转世，这才成了现在的初八。听完这个故事，初八决定帮他完成心愿，唱完那曲楼台会。然而令他没想到的是，登台表演这天，戏班发生意外。由于班主一直拖欠债务，现在人家找上门要强拆戏台，迫于无奈，众人只能推迟演出。然而一波未平，一波又起。小维爸爸找了过来，说他欠下巨款，想让女儿出手帮一下。小维想了想，提出帮戏院还款的条件，父亲果断答应。就这样，小维被带上了赌桌。正当初八为他担心时，结果他一开牌就是天胡。原来小维天生福星，逢赌必赢。危机解除后，戏院又重新唱了起来。可奇怪的是，眼瞅着戏就要唱完了，二少爷的魂魄却依旧未到。正当他们绝望之际，小维带着玉佩坐在了二少爷的位置。这一刻他才意识到，原来小维就是二少爷转世。他虽然逢赌必胜，但一赌便会呕吐不止，这或许就是上天对二少爷的惩罚。而紫云飞也明白了，算命先生说的姻缘指的就是这一世。多謝。已不在這個人極其實在，卻像個虛構角色。莫非今生緣定陪我來，卻去了錯誤時代。情人若寂寥地出生在100。望着云飞的笑臉，初八知道他的心願已了。故事的最後，初八決定唱完戲曲，為台下的所有觀眾演到最後。